个肯定是有人检举啦。对，那因为你这个是万众瞩目的候选人的母亲嘛，候选人的家，所以坦白讲，你支持高虹安当市长，你不办也是新闻呐、啊，你不办新闻更大，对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检举本来就是违建检举，本来就是检举了你就要办嘛，是，就像黄国昌那个嘛，对嘛，所以他如果给你押件，那还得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他是非处理不可啦，这个也不是说高虹安特别对柯妈妈不礼貌，不是啦。那柯妈妈当然，她知道就法论法，她说不通啊，所以她就出来讲情嘛，情就是那房子三十几年，对。那她常年在那边批晾衣服，晾衣服啦，也没事。那现在选举了就被，追到祖宗八代啊，这没有办法了。是，就好像那个蔡英文当年选，也被指责他家的家族墓园嘛，不是吗？这个我是觉得，你既然要进厨房，你就要耐得了热了，这没有办法。哎，但你不会觉得说，反而这样子比较偏白，中间偏白的支持者反而会更加？其实柯妈妈她很会讲话，所以坦白讲，我昨天看到柯妈妈接受那个专访，对，我觉得她已经是就这个议题得最多分了，就她做错了。他讲得很清楚了，他昨天还是被猜嘛，对对对，他不只很会讲，对，他不只是讲他那个房子的历史，他还，我觉得他真的很会讲话了。我说实在，很少人能够讲的这样头头是道，那让人家有点感觉的。我们刚才有网友居然认为柯妈少讲一点，我觉得昨天那个段其实说真的是加分了。他讲得非常好，是啊，说实在话，就你刚刚讲的嘛，情理法嘛。其实柯妈妈是在新竹做广播出身的，哦，所以他本来就非常会讲话，很有条理的，非常会讲话，对对对。所以我是刚才讲说，如果绿营特别去算这一把，会不会其实对于柯文哲的本身的声势或是声量有回流？我以前在帮好的回流，我帮柯P选过一次市长、啊、就2014那一届啊。我那年我就发现，只要惹到柯妈妈，柯妈妈出来讲话，通常都是得分。啊，每一次吗？几乎每一次。他 EQ 实在是太厉害了，他的 EQ 跟讲话的本事。所以他是你们的秘密武器之一。我这也不是故意的，这也没人教他，是人家不，他就是不，他就是广播出身的嘛。所以也不用跟他对一下口径、不用不用，他就自然就讲成这样、你那时候经历过哪几次他出来讲？我现在印象不多了啦，可是很多人就觉得说柯妈出来就是得分的时候，很那个竞选竞总的人很多都能这样认为、所以柯文哲也不管他妈妈，对对，比较不会去管他要不要出来讲什么的，就出来吧，反正出来也加分。柯文哲很听妈妈的话啊，他怎么可能管他妈妈？你是真的啊？他妈妈很厉害啊，就厉害啊！你们看他柯爸爸都不讲话，对对不对？爸爸超安静。对啊，对啊，我没有印象听过爸爸讲什么。你就知道他家一定是妈妈在主导的嘛。他妈妈很优秀啦、真的很会讲话。所以柯妈一出手就知道有没有的，对了。不，他就是会这个坦白讲，我们危机处理里面这个也是一种，就是你该讲什么话嘛。哦、那其实最好的情况是要道歉，就你之前讲的嘛。他是没有道歉、可是他没有道歉的情况下，已经讲到，我觉得讲到能够处理的最圆满的状态了。对，大概是这样。感谢这个何先生的抖内，他说柯妈说昨天要拆，大家都要拆耶，这样真的好吗？事实上，违建永远拆不完，都拆不完。对。真的是这样啦，因为类似柯妈这种状态，我估计全台湾超过十万了，超过十万户了。那个中南部顶楼加盖太多了啦，拜托好不好？连万华大同都一大堆，拜托哎。我们有一个网友呢，刚刚去看了，可能在现在中南部地区，也许正在很有感，是在1:21的时候，地震嘛，在高雄的茂林区，就地震嘛，对，发生了规模4.3的地震。那这个地震比较需要注意的原因，是因为它的深度是只有5公里。然后昨天嘉义也有的，嘉义那个也是都是极浅层，只要10公里以内的都叫做极浅层。所以呢，这个我们看到主要是山区啦。
高雄六龟四级嘛，屏东的三地门二级，台南二级，大家可以这个中南部的观众朋友，我们就只是偶尔让大家插播一个资讯啦，就是因为既然里面刚有些人甚至跑去看这个资讯，对，要讲到危机处理跟出来讲话这个到底是失分得分，我就一定要取另外一个极度失分的概念。郭台铭，我还记得上周我的后来精华的标题直接写说亮哥已经预言了，你还记得吧？我们那时候说郭台铭如果执意参选到底，接下来他就是失信跟失言会一直伴随着他。就失言他一直贡献题材给我们，昨天他在东门市场受访的时候突然飙骂蓝绿媒体达到八分钟之久，说媒体没有良心，没有让老百姓看到真实的现象，不是一开始就站队候选人，然后他也讲到说呢，他的选民都是隐性的。那媒体是问他什么啦？媒体就是正常问他很多不同的题目嘛，然后还有他说你是不是你这样出来参选等于保送民进党，他就说为什么民进党媒体开始对我轮番攻击，绿色蓝色都对我攻击，更呛媒体你们敢登这句话吗，就是我已经被蓝绿媒体给攻击了，我以后再接受你们访问，如果你不登我以后就再也不接受你们访问。那人家还是登啊，登啦啊，登完最好笑的是他昨天晚上又缓颊啦，他说啊，我这个人就是比较不适合政治语言啦，不适合做作啊。网友就说这就我就不好说了，这我就不好说了啦，可是他又是这一波操作，这怎么回事呢？每次都要先出来爆冲，想个回去想个一晚，甚至不用一晚。那你觉得他一直炒作副手这对他有加分吗？没有啊。是啊，对啊。然后 有一个记者问他嘛，说你这样出来细卡路的温书威嘛，啊，你为什么要这样，他说你以为我有这么笨吗？对，对不对？他就是对这段啊，对啊，你以为我有这么笨吗？我就怕啊。这个怎么我不在现场，很可惜。我选举啊，选举，众人的眼睛、众人的逻辑，不太可能失真太远啊。也许有不太准的地方，可是主逻辑一定是这样啊，不可能说你天赋异禀，只有你看到。只有你看到你的隐性选民，然后只有你看得懂你的隐性选民，那好可怜。只有你看得懂这个局势，我就讲嘛，那个政党票赖清德拿到78%，你知道民进党支持郭董有几趴吗？5%。对，你刚刚讲的嘛。台湾激进支持他有几趴，你知道吗？哦，这我想知道。你就听起来就觉得非常离谱嘛。台湾激进，台湾激进支持赖清德76%。对。然后侯友宜是零，对，柯文哲也是零，郭董24%。那我懂了，那我懂了，你懂了吧？对，我懂了。那你说这个叫做你的隐性选民？这个你以为是你的隐性选民？那把他拜托哎，时代力量10%，就反而是小绿被动员了。也不是啊，国民党也有支持郭董的，可是也只有10几%啦，哇！那他时代力量支持你有10%。台湾激进支持你的有24%，那民进党支持你有5%，那你就预想好了，大概打 BNT 的都支持你是吗？我也可以说我打到台积电的 BNT 啊，我打到慈济的 BNT 啊，又不一定是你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我是觉得坦白说了，就是我觉得众人的感觉啦，普通老百姓的感觉，那个真实性还是很高的。政治性还是很高的，就好比我刚刚跟你讲嘛，我说侯友宜他如果大胆一点，那他的议题就不会那么平淡乏味嘛，比如说你65岁以上健保取消啊，排富了啊，你有看到有人在讨论吗？没有啊。哎，怎么讨论？对啊，更多人在讨论是昨天到底讲了什么？这个叫米索嘛，不是牛排嘛。我们怎么会讨论米索？米索是什么？味素啊。哦。谁会讨论调味料？我不要讨论的是牛排嘛。哇。当然是这样嘛。就有一些东西吃起来凉凉的，人丹啊，可是不能治病嘛。嗯。啊，有的东西就调味料，像味素嘛，吃起来凉甜甜的，不错啊。你如果问我，就说不错啊。
那、啊、就是一天呢、啊，对，这样啊，不错、啊。然后到后面，那你认为八次量表这件事情，到最后大家投票前会记得那是侯友宜提出来的吗？不会。我那天就在问这个话题，可是我发现普遍蓝营的人都还是很有信心。不，因为这个没有政党差别。你提了一个天下为公的政见，大家都觉得好，是，所以大家都跟进。好、哦，我跟你讲啊，你的政见如果大家都跟进，那你事实上得分非常少了，真的是这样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选赖清德一样有八四两票。对啊，不是这样。在做啊、嗯。是啊。对啊。那、啊、可是飞核家园2025，我就一定要支持民进党。对，其他人不会提，没有人提嘛，不可能会提的。对啊，就只有民进党提嘛，是，对不对？所以政见的得分真的就是要插在候选人的矛盾上啊，那你才会真的得分、啊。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，真的很有用啊，所以要分享给大家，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吃了两三天，真的有明显的感觉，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咯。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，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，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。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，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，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。而您知道吗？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，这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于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，真的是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轻轻松松，没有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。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也记得输入推荐码，有额外的折扣哦。